大家好，我是成功大学的材料系的王庭谦。然后我今年考上了台大和清大的材料研究所。那当初你选大硕的原因是什么呢？一方面是因为之前的学长姐他们都推荐大硕，然后也都考得还不错。然后同时，我们这一届的很多同学也都报名大硕，所以就大家一起来。好，那你顺利考上大硕，给你最大的帮助是什么？我觉得是因为其实我在大一到大三的这段期间呢，对课业并没有太大的投入。所以其实我自己本身一开始要准备研究所的时候，对于材料科系本科系的知识或者是课程没有很明白的了解。那我要开始准备研究所的时候，我是觉得如果一开始都不了解的话，就开始读考试用的原文书的话，我觉得会找不太到准备的方向。而且会花掉你很多时间。那所以说，我觉得先来大硕这边上课的话呢，它会让你很快的抓到，大致上了解到，材料科学相关知识或者课程内容的东西，然后会让你对整个架构啊，不管是材料或者是材料呢，都有很快速的了解，不会说比自己在那边摸索花掉很多时间，然后就更有效率。那我想问一下说在体验过面授课之后，你对面授课的印象、比较跟感觉？我觉得面授课的话会因老师而异，因为我觉得我们老师是还蛮认真的一个老师，所以说他从上课到下课都会不停的想要传达一些知识或者内容给学生，所以说你得一直专心在他的讲课方面。那可能对于一些上课不太专注或者是容易偷懒的学生，我觉得面授课会是一个很好就是帮助你集中的方式，因为你会看到就是身边的同学就是都会来上课，然后而且上课的时候都会认真抄笔记啊，听老师讲解。那我觉得同时也会鼓励到自己说想要就是认真去学习，不会说半途而废这样子。那你上课的过程中，哪一个老师给你的印象最深刻呢？因为我们物野和野乐呢都是同一个老师，那我对他的印象就是他是一个上课非常认真而且很用力的老师。他从上课呢到下课就是从来不会暂停，他会一直不停的抄笔记解说，抄笔记解说。所以说上他的课呢，你得一直全神贯注在他的授课内容方面。那我觉得其实这样也不错，因为你可以在短短的一堂课中呢，就获得非常多的知识。那他的上课内容也会帮你整理好，就是重点，不会让你说就是可能好像第一次看课本的时候呢抓不到方向，他会就是帮你整理出哪些是考试呢比较重要的部分，那你就会在准备考试的时候就会更快的去抓到准备方向还有重点。那我觉得是可以在整个期间呢缩短你的准备时间，然后念书念得更有效率，这样。那
请问一下，你课程内容跟出题方向是不是有相符？课程内容的话，我觉得，因为我们台城青交的4校考题其实都不太相同，像是台大和交大的话，比较偏向于论述题；那清大和成大的话呢，比较偏向于选择题。那如果是以清大、成大为目标的学生的话，我觉得大硕的授课内容是还蛮符合考试方向，因为老师上课的时候解题多以选择题或计算题为主。那对于解题的思考模式还有授课重点的话呢，也都蛮符合这2校的出题重点。那台大和交大的话，就可能得自己再多练习有关论述题方面的问答方式。那另外就是大硕的物野授课内容可能比较着重在于 Calist 1到10章的部分。那我觉得近几年来各校考题都有慢慢把考试重点往后面章节平衡，所以说如果想要拉高成绩的话，除了大硕上课内容之外呢，我觉得还要多去加强就是课本后面章节的练习和阅读。那除此之外，我觉得台大它在考题方面呢，它在后面的题目还多了几题比较算是科普方面的题目。如果以台大为目标的学生的话呢，我觉得平常在念书之余的话，还要多去了解一些有关科普的相关知识。那这些知识是比较不管学校或者补习班老师都没办法主动提供给你的，得自己去发现。对。那请问一下，你是怎么样安排你自己的读书计划还有准备方法？读书计划的话，我是一开始因为我不是很了解材料科学方面的知识，所以我就是先来大硕上课。那大硕整个课程结束之后，我发现我其实对整个材料科学的东西，虽然说没有到非常深入钻研，可是我整个架构都已经就是大致了解，所以我会发现说哪边是我可能还要继续加强的重点，或者是哪些方面我已经足够了，那可能做练习题就可以了。那所以说整个课程结束的话，差不多在9月的时候，所以我是9月的时候差不多开始准备念书。那我开始念书之后，我其实就比较少去接触大硕的课本之类的东西，比较着重在于考材料所一定要用到的 Calist 还有 ESCO 2本课本。那在9到12月之间，我差不多把2本课本都念了2次左右。那我就是觉得说，做笔记会是一个念书很好的方式，因为不仅你可以记录哪些是重点，然后同时呢，你可以回溯说，你刚才念的东西到底有没有记下来？那我觉得12月以后就是算是复习的部分。那复习的部分，我是选择以考古题来复习，因为我的目标是放在台大，所以我的考古题呢，也就只有写台大。那清大的考古题的话，我是觉得可写可不写，因为它的考古题年份有点久远，所以对于近几年的参考贡献度有一段差距。那交大的考古题则是比较参差不齐，所以写起来也不是特别顺手。
那至于因为考试顺序是清交考完才考台大，那我个人是认为，在考清交的时候就应该要把你所有的准备都已经准备好，因为清交考完呢，接下来就是过年，那过年呢，大家应该是不会念书，所以我觉得，然后接下来又要考台大，所以我觉得。你得在1月左右的时候呢，就把自己的状况调整到最好，那接下来才有办法面对一连串的考试。OK。那可以分享一下你上考场时的一个答题的技巧吗？答题技巧的话，就是像我刚才讲的，台大的话比较着重在于台大和交比较着重在于论述题还有计算题，所以说。我觉得这方面呢，很需要从平常考古题来练习，因为你写考古题的时候，你自己回答题目的时候，就会发现到该如何写或者是表达，会是比较有条理的。那把答案写的让教授看得懂，或者是知道说你回答的重点在哪里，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毕竟每个教授呢。改考卷的时间有限，那能不能在短短的时间内，展现出你想要表达的知识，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那至于清大的话呢，清大的话注意就是说，它在短时间内，它的题目非常多，所以说可是它的题目并不会非常难。清大的话，题目因为全部都是选择题，那所以你通常是看到题目呢，就得马上思考。那你等于说你得作答非常快，然后通常你作答完一轮之后呢，应该是没有时间再去做第二次的检查。所以我觉得写清大的题目的话，就是要快，然后不要有任何的。计算错误之类的，那通常不用太深入的思考题目的原理。那你可以分享一下你上考场，就是这次的考题的一个方向跟准备的重点。因为我这次考试的目标主要是想要上台大，所以我的科目准备重点的话比较。着重在于，材导还有材料方面。那像是清大，它还多了物理、化学和公数这3科。那我觉得这3科的话，物理和化学，物理是比较它考试方向比较着重在于后面近代物理的部分，像是电磁学。然后光电，然后它还有近代物理的应用这些。那其他比较偏向古典物理的话，我觉得都是高中知识能够应付的问题。那化学的话，比较偏重在于酸和碱，然后电池，然后反应速率之类的问题。那我觉得其实这2科的话，都是以高中的回忆来准备就可以应付，重点是在于题目是英文的，而且化学的话要记得去背一些化合物的专有名词，蛮重要的。那至于公数的话呢，因为它只是占工程2类考试的1半分数，那重点呢，它比较在于基本的 ODE、PDE、矩阵，然后还有 Laplace 的部分。可是其实因为它的投资报酬率不高，那我觉得个人是觉得说，不要花太多时间在于准备这项科目上面。那我觉得这3科加起来的准备时间呢，就是以1个月内为准。那尽量都是安排在，我个人是习惯安排在考前1-2个礼拜开始念这3科，1个月
或者是1个月，可以拉长到1个月，开始念这3科，尽量就是考前短时间内准备，然后能够上考场应付就已经足够了。那至于每一校都必考的财导还有财乐的话，一定要看必考的 Callister 还有 Gasco， 因为台大的话，它考试题目都是几乎从 Callister 和 Gasco 那出。那如果你目标是想要放在清大的话，还要记得去念，就是清大他们的用书就是 Smith， 还有财乐的话，他们叫小红书，对。然后我觉得准备材料所的话，因为考试科目较少，所以没有说哪边是重点，哪边不是重点。我觉得一定要就是课本的从头到尾就是弄熟，然后笔记做好，然后题目练过，这样我觉得已经能拿到不错的分数。对。那你可以就是最后送给一些你的学弟妹一些勉励的话吗？我觉得考试这一年，一开始为什么要考研究所，一定要非常了解，不要看着好像就是大家都考研究所，然后就自己也跟着去考研究所。那这样到时候你会在准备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完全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念这些书，或者是为什么今天要来考试。那如果今天你真的想要来今天真的想要来念研究所，那你在准备的过程的话，我觉得找到一群能和你一起念书，然后一起学习的人，会还蛮重要的。因为如果你准备考试的时候，从头到尾都是一个人的话，平常除了生活很无趣之外呢，你遇到课业上的问题会找不到和其他人讨论的机会。那如果你和其他同学一起学习的话，我觉得大家可以互相鼓励，然后有问题的话可以一起讨论。我觉得这比一个人准备的话呢，会有更大的收获。那我在 TKB 台湾知识库实现我的梦想，你也可以。